挫折、忧伤、失望以及痛苦。然而，这一切的重担都可以交托给神。种种的不安全感会让我们喘不过气来，但是我们知道神顾念我们一切的忧伤，他就是我们人生中暴风雨中的避难所，能够得平稳安妥之处。神就是爱，他的爱是无条件的爱，只要你愿意，主必然爱你到底。所以邀请你来，打开你的心门，享受在主里美好的时刻。